大家好，我是小龙虾。今天来我儿子家，来这种他家里好多的这个橘子是治感冒的，治咳嗽的。最近家里人身体不舒服，感冒了，来摘几个吃一下。哦，又掉了一个，看到没？进来，你过来。可以治病，可以治。这个掉了一个，可以治感冒，这个可以治感冒。一下子掉了好多。特别厚的特别香啊，吃起来就是又酸又苦啊，吧唧吧唧，口水就来了。我也来口水。不吃啊。你看我的口水。来一个，我跟你说。这的脸都刷红了，受不了。我不要。来，不要，来尝一个吧。有谁敢挑战我？反正我是认输了，这个太酸了。我牙齿都酥了。酸的不得了嘞！走吧。麻了，舌头和牙齿都麻了。要把外面这个皮撕掉，吃里面那个肉最好一点。只吃里面这个。算了，不要了。